韩国瑜击败郭台铭，将代表蓝军挑战2020大卫。国民党总统初选结果揭晓，高雄市长韩国瑜击败鸿海创办人郭台铭，成为国民党2020总统参选人，将带领蓝军朝向国会席次过半，重返执政的目标。韩国瑜去年九合一大选一举拿下绿军大本营高雄市，成为蓝军新一代人气王。尽管市长选战期间一直强调会留在高雄，不会中途落跑，但在各方劝进声不断，韩国瑜却一直不愿表明自己选不选。之后，国民党中常会通过2020总统提名特别办法，总统初选将纳入最强总统参选人，等于替韩国瑜解套。而真正让韩国瑜下定决心的，就是6月1号凯道上的造势活动，现场号称有30万人。2020年，韩国瑜在这里郑重宣布，我准备承担任何重要职务，为了中华民国，不惜粉身碎骨。在韩国瑜投入初选后，面对郭台铭这个强劲的对手，各方民调都显示两人差距一直在缩小中。虽然韩国瑜一路保持微幅领先，但郭董民调一度追上韩市长，拉近到误差范围。韩国瑜在初选过程中不断失言，被网友讥为草包，又被爆出有豪华农舍与庶民形象不符，而且钢铁韩粉攻击党内其他阵营或不挺韩的支持者，这些负面形象都伤害了韩国瑜在非韩粉选民上的支持。但最后在韩粉非韩不投的力挺下，韩国瑜还是顺利出现，代表国民党征战2020。只不过未来要如何整合国民党内，韩国瑜又将如何提升自己的高度，才是打赢2020选战的关键啊。政治中心台北报道。扁马蔡执政时期你过得不好吗？你有故事我有笔，哪任总统害到你？来来来，喝喝阿贡，百姓的苦与痛，再来报出你也别送。